我船正在航行于菲律宾海，目前海上风力11级，脚下是菲律宾海沟，最深的地方10540米，比马里亚纳稍浅个500米左右。像这种风浪，人掉海里面直接就没了，跟你会不会游泳已经没什么关系了。很多人问我怕不怕，说实话，怕也没办法，谁让咱干的就是这个职业呢？一会儿我们就要靠泊菲律宾的巴打燕，这菲律宾的小海豚还挺热情。那总算是靠好了码头，我现在准备下去看看能不能摸几条鱼回来吃。大副说上次他来这里抓了不少东西回去。啥玩意这是？长得像个果冻一样，能吃吗这个？哎，有了，好不容易找到一个，还是个空的。啊，是吧？真恶心。哎，有了，你看他还想跑，今天天王老子来了也保不了你。哎，这还有个海螺，啊，又是个空的。哇，这哥们好猛！我准备夹他，他反过来夹我。可以，应该有个3-4两左右。这好像还有个海鳗。哎，乞丐还主动向我游过来了。我怂了，我走了。下一港口我们要去印尼的巴旦岛，还有7-8天才能到。这航行的时候其实很无聊，但是发钱的时候是真开心。今天发退伙费，每个人发200美金。我们船上每人每天的伙食费是12个美金，每个月就是360。但是船上吃大锅饭，这么多钱肯定吃不完，吃不完还得退给大家。这个月比较特殊，退的稍微多了一点。那现在我船已经靠泊了巴旦岛，据说每年都会有很多人特地来到这里潜水。那这里是仅次于巴厘岛的旅游景点。代理给我叫了一条小船，我现在准备要去潜个水，花了20美金租了一套装备，觉得心在滴血。当地人说下面有一尊佛像，拜姻缘很灵验，我试试能不能找得到。这些鱼为什么不怕我？兄弟们能不能给点面子？下来转悠半个小时也没看到他们说的佛像，这个海胆比我脸还大，应该说的就是这个佛像吧。不管了，就它了，来都来了，磕一个吧，希望跟我老婆可以长长久久。刚刚换潜水服的时候不小心把手机掉海里去了，还好拼多多上面看到了100亿补贴，又买了一个，只降1000多，不到4800就能入手，这省下的钱都能买副耳机了。快上拼多多搜索30026，或者点我评论区就能立马参与活动了。现在我们船正在马来西亚的槟城锚地抛锚，突然想到去年被船东遗弃在这里的那条客船，当时73名海员被困在这里1年多回不了家，于是找到了我，希望我能帮助他们。帮他们发完视频后，相关部门也关注了这个事。1个月后他们顺利回国，而我也真切地感受到了帮助别人的快乐。其实海员这个职业一直都不被重视，我想做的事也很简单，在让大家了解这个行业的同时，也希望海员这个职业能得到社会更多的关注。在马来我们装了5000吨的航空润滑油，下一港口我们又要去马塔普，现在已经航行到了泰国湾。这个海水是真的蓝，看左边有一条金鱼在觅食，不对，好像是金鱼被打了。好家伙，这是杀父之仇还是夺妻之恨？你们这是带了一个团过来吧？别炸了兄弟们，给我航海林英杰一个面子行吧？对，别打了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现在我们船即将靠泊泰国的马塔普，这次计划装载7800吨环氧丙烷。之前有老铁问环氧丙烷是啥玩意儿，凭什么运费那么高？这么说，基本上你生活里面能看到的东西都有它的衍生物，比如汽车、食品、医疗、化妆品等等。主要这玩意儿特别娇气，对货舱的温度、压力、含氧量都很苛刻，所以运费也比普通的货要高。那这期视频我们也即将结束，喜欢俊爷的记得点赞加关注。